那就会有鸟会受伤哦。好，那你们仔细看我们妥空的羽毛啊，它其实是会反光的。当然，这是因为它们身上有一层防水的蜡在。那这层蜡对我们妥空来讲啊，非常重要哦。上来。哦，对他们来讲非常重要，因为我们妥空是一种爱玩水的鸟类。哦，他们在这种大热天的天气啊，都甚至会把身体泡在水里面去做降温。哦，那就是因为有这层防水蜡的关系哦。那我们的手啊，其实都是处于一个过度清洁的状态。那我们去摸它的羽毛，会把它的防水蜡给摸掉。那它们如果没有防水蜡呢，一样会去玩水，那就会变成落汤鸡一样哦，就全身都是湿的哦，就有可能会失温感冒哦。所以我们待会喂食的时候啊，千万不要去触摸它们的羽毛哦。当然来。